哦，它这个刮鳞刮得蛮快的不？那现在科学发达嘛，是吧？科学吧，现在人家都是机械化的不？那不是，全部是要这种电动的，哎呦，这样我们省事啊，是吧？这么轻松啊！轻松。像你这种杀了这么多年鱼，感觉好轻松的不？让你来你也可以啊，是吧？我一年都杀不到2条啊，玩不得。在家的话就切点猪肉，啊，砍点鸡，砍点鸭可以，哦，但是也砍不好。像我们在家砍都是那种连在一起的，是没？加一块得几块的那种。这一块的菜。不过像我们这种是不是？我们这种鲨鱼肯定要有把锋利的刀，是吧？锋利的刀的。对呀，没有把锋利刀做也是，不够锋利，就是经常要磨的。经常要磨也是麻烦哦。出去跟人家磨一次5块，磨一次5块。啊。哎呦，一会儿就得了。我们这种天天干这种鲨鱼的是吧？每天杀个300斤鱼。可以啊，像你这种块块的很均匀。看那个头也这么好看。那是喽。难怪你说要有把锋利的刀，看来你这种刀不一样哦。你看块块的也。哎，像你这种专门杀鱼的，平时我拿来切点那种菜啊，切猪肉啊。可以啊。可以切吗？可以切啊，排骨都能砍，你说呢？是吧？啊，哎呦，可以不？那你这种刀去哪里买的？我这种刀啊，我这种刀是广东阳江刀啊。广东阳江的。对。这边有卖吗？这边肯定是没有卖的啊！你想要我们这种都是去厂里面精挑细选的。厂里面？对啊。你帮我搞一把呗。我这搞不了。看你想要的话就点头像呗。哦，点你那个视频的头像。对，来。来跟你一样的不？好。啊，可以。我该过钱了呢。啊。